好，即马真侪人爱伫社群平台顶面哦发表文章，请问贴文台语安怎讲？哦，贴文美秀这边是大戏，来，咱甲看一个，甲打起哩。哦吼，唔是甲打起哦，啊，迄个戏就表示讲，哦，内面发生什么代志，因为内面有阮的100万呐。哎呦嘿，所以讲大大戏，戏嘿，啊，甲你讲内面什么代志，所以讲美秀这边是大戏，啊那阿雄我这边叫做破文，较有较简单哦。因为吼嘿，英文内底这是为外国来的嘛，一开始叫做 podcast 哦哦 podcast，啊伊就是破文嘛。对不？啊，破文的意思就是讲，我把这个物件点出来、讲出来，所以尾啊，伊就把相近的音写做破文。哦，破文嘿哦啦，即马少年的真济哦，无定因会诱着哦嘿，啊毋过美秀这边的答案是大戏。阿雄这边是破文，来，两队咱请选择。美秀阿雄演一边。好来，大戏也是破文的。来，请选爹。哦，拢真少年的啊！来，咱问一个上少年的文山哥哥。来，来，文山哥哥，来你嘛是破文吗？哎，伊嘛足接咧破文的哦。因为我拄则吼就是听对面在讲的吼，有诶吼题目吼，你爱想较复杂的，是不是？即摆我来决定要想较复杂的，因为一般来讲哦，我会选择大戏。大戏大戏这较应该是较吼咱过去的讲法。大故事嘛吼。你即马吼，这个新兴人类吼，伊应该会用这种吼，因这少年人吼，较好直接来联想的方式，所以应该出这个迄个音或者破文。破文呐。哦，唔歹哦，袂歹哦。好来，来少年的。我感觉较早较定听到大戏，啊，毋过我感觉紧讲一个人要会唔对2摆。哦，想我家乡的声明清晰一下。安尼哦。伊咧甲制作单位拔头壳哦，讲一个人袂唔对2摆哦。哦，是哦。哎，不过阮等下还有第3题哦。对啊。好，来，到底是大戏？啊是破文呢。来，老师，咱正确的答案是。哦，咱这边两组的来宾哦，因的答案拢是正确的，答案就是破文。哦，因为这个拄则有讲过哦，这是对英语来啦吼，英语叫做 post。啊，咱台湾人哦，对这种新的物件哦，来是咱拢会去照原来迄个音去讲啦吼，所以迄个 post，咱台语较话音就是讲铺，甲这个文章铺伫咧网络顶面，嘛会使做动词，讲啊，我有一篇文章吼要铺上网啊，你要看卖无？吼，安尼咱会当讲铺啊，迄个就叫做铺文。两位真正有影，拢伫迄落恁港台嘛，嘿对无港台？所以讲港台演戏的感情应该拢真好对，吼。文山哥是阮戏里面的台语小老师啦。嘿有啥物剧组内底的台语有啥物问题拢请教文山哥，啊，毋过伊的收费啦，一个200块。洗破了，伊破了，下刷的来要买厝啊。安尼哦，哦，原来搞遮好的代志，老师就不爱坐咧遐啦。而且恁有同齐去佚佗无？有啊，嘛是会做伙出去有食佚佗啊。饭啊，食饭啊爱去爬山，还是安怎？啊，无遐健康啊。有当时困都袂有啊，爬山。有影8点拢咧醒来，拢咧醒来啊。真正有影食这饭就真讨济啊！拍8点钟就是安尼啦。啊，恁无用通佚佗，阮就带恁来去佚佗。好，真赞真赞。啊，今日咱看到了吼，你就看到重点，你就紧的哦，甲吹落去啦。吹落去嘿哦，好好来，上个今日咱要去倒位佚佗？是，咱刷来这影片吼，要带大家来去美国的一个城市3个字。美国的城市3个字哦。好，来，咱请看。哦，这应该是咩啦？哎，哦，真正眼明，车架你有去过吗？我无去过，你无去过你有食过吗？无食过，啊，毋过我知。哦啊，毋过台语我袂晓讲，啊，英文国语是波士顿，啊，毋过英文是 Boston。哦，不要紧，讲英文买单。是，英语嘛会使，好。你的答案来讲大声，老师。我的答案是 Boston。搁讲一遍。 Boston。
哦，好，哦，安尼会使。看到两下就对我啦，是。好，来不要紧，咱继续甲看。哦，先加分数啦。啊，对，分数上重要，先加分数。终于得了3千咯！来，咱搁继续甲看落去。哦，这城市真水呢。哦。啊，优调啦，这有名的。哇！哦，一个海港安尼。对，伊拄只吼，伊本来讲可能受华语音的影响啊，伊用英语讲 Boston， 安尼都唔对啦吼 ，Boston。啊，若要照台语的音是讲波士顿啊，还是讲波士顿啊？哎，啊，这个所在因为有挖海啦吼，啊，伊有出龙虾，啊，迄个龙虾就是用伊的这个城市的名咧号的啦。啊，我捌去遮吼，嘛捌伫遐食过因遐的龙虾。好食无？哦，真好食。我去遐几若工吼。因遐人甲我招待是拢顿拢有食迄。哇！有一边佫食，无讲真大只的吼，较细只食，家己一个人食一只。啊，有的时阵是食伫迄个面包内面啊，迄个 sandwich。加迄个。伊 sandwich 内面就是用迄个，对，用迄个肉。哦，所以若有机会通去吼，食看卖咧。你遐即马应该听讲即几年遐拢大出啦吼，即种龙虾拢大出，所以价钱无真贵。其实即摆少年人真好，我拢感觉因吼。是因为真正有先辈你甲因带，足幸福，大家拢足敢讲台语，而且气氛拢足好诶，袂讲来遮拢爱点字字安尼。对，拢会家己想讲啊，我有话要讲，其实少年人就是要有这个精神，勇敢，是对不对？晶晶，系啊，你拄则演了袂歹，啊你，啊我不是都搞改咩？啊因为拄好有讲卖削一种，爱削两种嘛，第三种的安尼啊。等我。大家拢期待哟。安尼就成功啊！安尼就成功啊！是，啊那咱的上的咧。阿翔，哇！我今日是来看一个无共款的世界，啊我互阮先辈带出来。是，所以上个你嘛是共一个剧组的。共一个公司。共一个公司，啊你出道偌久啊？无偌久呢，我才打车要第二档哦。哈，好来，即马上重要就是分数先提起来，再讲哦。好，来上个今日咱要去倒位佚佗？是咱刷落来后要带恁来去一个国家，这个国家3个字的国家哦，爱看真足哦。好，来咱请看。真明显啊！哎呦，哦，这真明显啊！哦，来晶晶，这啥？西班牙，西班牙或者是牙，西班牙话，西班牙，西班牙话。好，来老师，西班牙对唔对？健康。来分数，终于得了3千咯！好，来咱继续看落去，哇，水你知无？来继续看落去。前面有一点。哇！哦，这起真500年哦！哇，那水家啦！哦，国旗伫遐有。对，西班牙。好，这个国家哦，叫做西班牙啦吼。欧洲有2个国家上尾有一字，咱拢翻做牙啦吼。除了这个，另外一个就葡萄牙。葡萄牙。哦，啊，咱若在讲国家的名，这字拢是照这个牙这个音落去念的吼，袂去改讲做牙啦。哦，咱牙讲是啥？讲牙齿，啊，咱的喙齿会讲牙齿啦。啊，不过一般。国家的名咱讲牙，因为这个字就是本土音是牙，啊，咱照本土音就去了，所以念做西班牙。来，刷来去我们文山哥哥咯，来要选倒一个。哦，这是实在是我感觉安尼吼，歹势。没啦，我看到吼顶头有写济公2字吼，对，我感觉这我若无选这题吼，我感觉我对不起济公师傅对吧？哦，照顾这么久吼，我感觉我就来选这济公啦，恁无意见啦吼？恁若有意见，我也无接受啦。我就一定要选这就对啦。济公哦，好来，咱来看下济公的奖金有偌济。那袂歹，他就是佫拼过啊！好，来，咱请出题。请问，真侪人爱拜会食草的济公，
你敢知影拜济公吼是会当家求什么咧？是求财还是求学业？来60秒的時間，拜这讲会当解救什么哦？嘿，救，这应该是你应该知紧起来哦！來，哦，你應該知。应该是救学业，诶，是安怎講？安怎讲咧？因为吼，我是感觉，虽然讲吼，我也要演过济公啦吼，但是你讲求财吼，我是感觉讲，较一般。因为比如书法有李修缘嘛，吼，对李修缘哦，其实伊嘛是读册人，所以我感觉哦，应该是要求学业啦。哦，嘿，所以大家可能平常时也较袂想到这点。哦，是哦，是你確定哦？我感覺應該是求學業啦。哦，好，來，求學業對唔對？唔对，这公司呢，咁要甲你拍下床啊！来，田老师来解说。咱一般若要求学业吼，去拜文昌帝公地君啦。啊，咱若要求财吼，当然嘛唔若干那讲拜济公啦，咱会当拜就讲土地公啦吼，甚至即个关圣帝君，啊，佫有财神啦吼。对。啊，不过济公咱拢一般感觉伊是要救苦救难的啦，伊像讲人若破病吼，有仙丹。对啊。啊，你若艰苦吼，咱讲的艰苦包含即个身体艰苦，甲咱欠钱财嘛，哦，啊嘛会去甲拜啦。啊，你若拜济公，有可能伊就会想你，互你会有机会通发财啦。啊，伊记讲较早迄个大家乐咧流行的时吼，嘛有足侪人去拜即个济公的，所以就是讲济公会使求财。是，我倒是唔捌去求过，不过我也唔知啊。不要紧啊！来，刺激啊！15000，甲12000，唔知打什么哦？ 12000，好，即摆差偌济啊？差差8000，差8000。无偌济啦。我来算，植物园好啊。哦，来，嗯，石文恒，对，好来，石文恒的奖金有偌济？哎呦，刺激哦！来，咱请出题。请问台北食物园是国家的古迹，内底保存超过2000种的迄个食物。啊，若去游览的时阵爱注意哦，是袂当带狗参观，还是袂当炸自翕棒？哦，你有10秒的时间。哦，我的答案是袂当摕自拍这翕棒。炸自翕因为我有看过有人带狗去踅呢，因为自翕棒係会去翕到物件，唔是打擾到別去人驚大講到，係講到啊，是安怎啊是夢用到植物安尼。哦，好來，咱來看者，袂當炸自翕棒，對唔對？緊張哦！好，來，老師，咱請解說。伊是叫做石文园啦吼，但咱种石文园真大吼，啊伊的樹啊足濟吼，啊其實內面嘛有動物啦，啊動物是愛保護的啦，哦咱袂使凊彩就去傷到遐動物，啊你若狗入去吼，狗會可能去捉迄個碰刺啊，是去捉遐鳥啊，是咪會去傷害到遐動物，所以狗袂使帶入去。哦，唔是因為狗會去樹啊卡旋尿，啊唔是因為安尼，最主要是要保護內面的動物。